我孩子睡眠睡得特别好，一睡着就打呼噜，这是好事还是坏事呢？打呼噜正常吗？是睡得香吗？不一定啊。打呼噜应该说分生理性打呼噜和病理性的。那生理性的打呼噜呢，多半见于肥胖的孩子。你把肥减下去了，呼噜就好了，就是减肥，一定要减肥。另外呢，鼻部的疾患也可以引起打呼噜，比如说鼻炎犯了，对不对？堵了，它肯定打呼噜。还有腺样体肿大，这个腺样体在鼻的后部，它肿大以后引起呼吸的不畅，也会打呼噜。我们说所有的孩子几乎都会有腺样体的肥大，只是肥大的程度不同，有的影响到呼吸、睡眠、生长发育，严重的张口呼吸，久而久之会形成腺样体面容，嘴唇外翻、增厚，孩子蛮漂亮的孩子变成一个丑孩子了。所以我们说一定要快快的跟他进行治疗。